连废物都不如。你应该叫狗贼。喜欢我的人举手。我做错什么了？为什么老是针对我呢？你想知道为什么是吧？我是想知道为什么。不劝你脚踏实地做题吗？别人家讲你梦想，做人如果没梦想，那跟咸鱼有什么分别啊？其实我可以，你只欠一个机会。是啊，就给我个机会吧，我一定会红透半边天的。我相信你，你一定行的。现在全世界只有你称赞我。真的很感谢你。你不是真正的快乐，你的笑只是你穿的包。你一定会成为一个很出色的坐台小姐。昨天就会成为一个很出色的歌马龙大人。昨天什么都看不到，也不是了，天亮之后就很漂亮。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。我不跟你说过，女孩子把眼睛闭起来，就那样子去一趟。当我失去的时候，我才后悔莫及。人世间最痛苦的事，莫过于。如果上天能够给我一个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会对那个女孩子说三个字。我养你啊。不要在这份爱上加个期限。我希望是一万。男女之爱也包含在所谓的大爱中，众生之爱皆是爱，没有大小之分。有过痛苦才知道众生真正的痛苦，有过执着才能放下执着，有过牵挂了无牵挂。